不好意思，请问我可以让你跳一支舞吗？对不起，我不会跳舞。他是我的，跟我跳支舞吧。我不会跳舞。我可以教你，听说杜家的狼王子学东西都很快，你跳支舞难不倒你吧。说老王子已经结婚了，你这样算外遇吧？只是一个吻而已。你都这样亲陌生女生的吗？你不是陌生人，你是我最心爱的人。你早就认识我了。这么多人，你不是也一眼就看到我了？兜了几个圈，困住了思念，在梦里面。兜了几个圈，困住了季节，不想要冬天。是我念着念着不放任何机会，假装太阳融化你的雪，可是你放着放着不念，回忆冻结，零度寂寞的我好想念。说我不在的时候，你有没有搞外遇？冤枉啊，老婆大人，我怎么敢？是吗？真的没有。你拍在我身边那些耳目，难道没告诉你，你的老公很乖很老实吗？你又知道我有耳目、啊？江平、滋滋、神农、时针，还有爸跟妈。我都知道你有特别交代他们，要时常关心我、陪伴我，不要让我觉得寂寞。那你有寂寞吗？现在不会。很乖很乖，没几个。